看到胜利女神尼基晃动的效果很棒，就想试着自己做做看。首先就是输入关键字，然后我希望是从后面去看那个角色。经过一直不断的尝试，找不到适合的，勉强找到一张，决定用小画家 3D 来做一个修改。我打算另外画两只脚。然后放到 image to image， 这张就不错了。再把它送去 image to image 再来一次。这张可以了，可是裙子不好看，所以送到 InPen 再来做一次处理。这张呢不错，拿到这个免费的网站去做去背。接下来要到抓根棒去做骨骼动画。
把刚刚去备好的图绘进来。依照之前影片讲的，帮整个角色加上骨骼。觉得大腿很粗，所以到小画家里面再帮他做一个修改。我再导入一次就变成多了一张，所以就把多的那一张把它删掉。接下来继续加骨骼，主要是加上半身、下半身、左大腿、右大腿等等骨骼。接下来编辑网格，所以在这个整个角色的外面呢，去帮它加上节点。
夹完结点以后就开始绑定，上半身的部分就绑定在上半身的骨骼，然后加上权重。接下来绑定右大腿的部分，再来绑定左大腿。要记得存档，所以在这边就先做一个存档。刚刚都忘了把骨骼重新命名，所以现在来做这件事情。
接下来要做晃动的屁股，这也是胜利女生最吸引人的地方。原则上跟上次做乳摇的方法一样。骨架都装备好了，接下来要开始制作动画。选取自动关键影格，然后按键盘的 K 键加入关键影格。这个关键影格我都是大致推估，到后来还是会去做移动跟修改。开枪的时候会扣扳机，所以身体会往下。切换到骨架装配，我要把左右脚固定在地上，所以左右脚要加上 IK 约束，
切回动画制作，继续制作动画。不断的尝试调整关键影格及动作，来看看哪一个效果比较好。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就是屁股不会跟着动。切到骨架装配，这样代表权重没有绑定好，所以，很显然就是屁股那个骨骼啊，没有跟旁边的那个节点绑定好，所以这边要再重做一次绑定。选了老半天，发现忘记添加绑定骨骼，所以把这一个 lower 把它加进去，重新再选择这些节点。切回动画制作，发现到这个屁股的动作非常自然了。权重有一些部分还是要做一些微调。接下来就是处理屁股的晃动了。基本上把握一个原则，就是如果身体往上的话，屁股会先往下再往上，以此类推。
看起来效果还可以。觉得有点单调，帮他加一个背景好了。想要在森林里面有一个外星人，所以还是一样用这个 Stable Diffusion 来算一张图出来看看。把它汇进来，并且拖移到舞台。要加上一个骨骼才可以控制它的移动跟放大缩小。在层级这里改变它的前后顺序，将骨骼放大，图片也会跟着一起放大。接下来看看效果了。